很多观众的眼中，《士兵突击》是一部不可多得的好剧，一剧不抛弃不放弃，曾影响了无数的人。《士兵突击》出演这部剧的演员几乎全部走红，尤其是由《士兵突击》原班人马出演的《我的团长我的团后》，更是令无数人大红大紫。张译曾在电视剧《士兵突击》中饰演钢七连三班班长史金，开始走红。走红后的张译主演了《我的团长我的团》《生死线》《北京爱情故事》，奠定了张译在演艺圈的地位，其演技也越来越成熟。随后张译开始进军大荧幕，进军大荧幕后，张译刚开始在剧中跑龙套，随后出演了《黄金时代》中的蒋西金，《亲爱的》中的韩德忠，《山河故人》中的张晋生，《追凶者也》中的董小凤，这些令张译获奖无数，很快晋升成国内一线影星。张译的风格一时无二，范雷在电视剧《士兵突击》中饰演红三连五班班长老马，开始获得关注。随后范雷出演了《我的团长我的团》中的广东兵马大志，绰号蛇屁股，在得到口拉奖手榴弹与日军同归于尽的镜头，曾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范雷因此在荧幕上走红，走红后的范雷还登上各地的春晚，表演了很多相声小品，深受观众的喜欢。同时范雷也接拍了很多影视剧，先后出演了《警察故事2013》《烽火英雄传》《油菜花香》等影视剧。虽然范雷的表现可圈可点，但他均是以配角出场，很少有独当一面的角色，而且反响不大。范雷这些年一直不温不火，张译和范雷两人同时演过王宝强的班长，也同合作过多部影视剧，但如今两人的演艺之路却不尽相同，张译红成一线，然而范雷却沦为绿叶。但这并不代表范雷的演技就不如张译。